好，开始。好，请问你们是什么团队？我们是征服者野外活动中心。好，很好。那你们今天来八大是来做什么呢？带国中生露营。带国中生露营。好，那你们大体上带国中生露营都在做什么呢？基本上一开始来的时候，我们先营地建设会先搭房子。去搭帐篷，然后呢，部分同学会领炊具，然后开始做他们的一些基本的营地建设。再来，我们会开训教导他们一些比较基本的军事训练，教他们纪律跟安全的重要，然后会开始下去分站操作一些野外活动求生的技能，教他们这些技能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些团队合作的一些团队的活动，让他们知道说现在的活动啊都是用团队下去操作。一个人很厉害，英雄主义，然后就可以完成，那是需要分站分组下去操作的，这样让小朋友知道说，我们可以24小时以上去，然后团队一起小组一起操作，一起睡觉，一起吃饭这样子。所以就是表达团队合作的重要这样子。好，那今天在八大有没有发生什么趣事呢？就是有可能就是在进行分站活动的时候啊，就上课上到一半，就突然一只猴子就这样荡过去。哦，是我们园区的小黑这样子。然后就有可能听到它的叫声啊，就会同学会说，教官那是什么声音？我说那个就是猴子的叫声。哦，这小朋友都很开心看到它这样子。很好奇。好，最后征服者的主旨是什么？把学生当作自己的孩子。好，非常感谢，谢谢。